好，那我们接下来请出的这位车主朋友，一起来认识一下。哦，马自达3，是哪位？哦，又是位美女，来。好，您好，您的那个车的问题是什么？我的主要问题的话，就是也跟前面一样，也是刹车异响，这是去年11月份买的。对，然后我没有跑多久，而且我刚开始提车的时候，它其实是没有什么问题的，它根本就没有什么刹车异响。然后我最近的时候就是频繁的感觉到它那个刹车，就是你踩一下它，就是你驻车，我本身有自动驻车，如果我不自动驻车的话，然后它那个刹车就一直咯吱咯吱的响。那这个问题你有没有去 4S 店询问呢？我还没有去 4S 店问他，因为他目前暂时他没有出现特别就是说那种很大的安全隐患，只是他目前就是一直响，而且他那个刹车，我不知道是别的车是不是也是这样子的。然后我的车的话就是我开的时候我踩那个刹车，然后刹车它就会往前冲，刹车它就是你踩着它就会慢慢的停下来，对不对？但是我感觉我踩就是反而加速是吧？对，它就是我在等红绿灯的时候，我应该是停下来了，但是它就是往前有一股冲劲，它往前抖动，往前冲一下。是的。这肯定要去找 4S 店。就是可能这个礼拜或者下个礼拜我就要去4S店问一下。去年11月份买的啊，我们有请下一位美女律师黄律师。有请黄律师。好，黄律师。我的建议的话，还是你肯定是第一要找 4S 店，但是的话，我是要提示一些细节的问题，因为我们一般过去讲是找个人可能过来跟你谈。那我的建议就是说，你在跟他沟通的同时，还要留一些文字的东西，就比如说你加了他的电话或者微信，然后你给他发短信或者微信的形式，把你所有开车这个车的过程中，你觉得它不对劲的地方，以文字的形式发给他。我说这些都是我需要处理的，这叫做留证据。其次的话，如果你觉得你在这个 4S 店，就是你去了几次还是没有得到解决，那这个事情你就不能完全依赖于他了。那我们可以去找相关你觉得这个还不错的，就是比较有经验的老师傅，给你做一下检查。如果需要，就是他认为哪些地方有问题的话，那么你再去考虑，你再跟 4S 反馈，你说 4S 店这边反馈，你说我这边你找人看他们是可以的，就是你在确定 4S 店不给你修的情况下，你在这里搞好，然后把相关的票据、费用、这种转账的支付的记录，就全部保留好之类的全部保留好，再作为你一个维权的一个方式。哎，黄律师已经说的非常详细了，很靠谱，你明白了吗？我知道，我大概知道。就是首先你要加他们的微信，以文字的形式跟他有一个来往，然后留下证据。就是对，你以后就可以跟对方说，或者是任何一方说，我曾经第一次、第二次、第三次，然后你看多次找，并且把我的问题详细的告知过对方。是什么时候去？我那活动一结束马上就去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好，谢谢，希望你早日解决你的这个问题，然后开车舒舒服服、顺利的。好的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好。